今天带招财来开粽子盲盒。内有大奖，嘿嘿，招财，我们试试。招财这个吗？就它了。有张纸条，哇，获得平板一台。哎你，这是我先选的，谁先付钱就谁的呗。哎你，哼，招财我们继续。招财就这个吗？哎你干嘛啊你？怎么老抢我的？这么多粽子怎么就是你的了？你扔给他。咸粽子一份。切，咸粽子狗都不吃。哎是这个吗？给我。哎你，招财。我选旁边这个。这个我看看，哎，怎么是猫罐头啊？我改。笔记本电脑，哎不是你。